美国流行天后泰勒斯最近在新加坡演唱，但是结束澳洲演唱会没多久呢，她在新加坡开了演唱会，就有人拍到她在开始之前竟然一直咳嗽。好，泰勒斯是一边唱歌，一边趁着这个间奏空档一直在咳嗽，又再度移开麦克风在清喉咙。画面很短暂，但是继续表演之后，让不少粉丝开始担心他的身体是不是出状况，就发表留言：这么高强度的演唱会行程，他确实台风很稳健，不愧是天后，但希望他可以多休息。